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非常好用的远程桌面工具 ToDesk。然后呢，这款软件呢，我们只需要将这个文件呢发给我们的朋友呢，请他呢将他这个软件打开之后的这个 ID，就是复制这个 ID，这直接点击复制这里呢，把这个号码呢进行一个粘贴发送给你，就可以对它进行其远程操作了。下面呢，我给这个朋友呢，然后做了一个示范。那么我将这个软件呢发给了他，然后让他下载这个软件，然后呢，这个他看了我的名字之后呢，将这个软件的 ID 发给了我，包括这个 ID 的设备呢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们对这个 ID 呢进行一个代码进行一个复制，复制之后呢，将我们这个填写到我们远程控制设备这里的一个按钮，然后我们点击连接，然后呢，将它的这个临时密码呢，点击一个临时密码呢，点击一个粘贴，然后我们点击连接，这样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进入到它的这个桌面了。然后进入它的桌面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对它的这个电脑呢进行一个远程操控了。然后呢，我们还可以在这个右上角这里呢，还可以有这个，比如说锁定计算机，或者禁止远程输入，重启计算机，可以对它电脑进行控制。然后呢，包括这个清晰度啊，包括我们的这个分辨率，然后我们看现在比较模糊呢，我们切到高清的话呢，它这个就会提高我们这个远程的这个清晰度。当然了，对于网速不好的这个朋友们呢，可以选择普通或者是更低一点。然后这个其他的这个包括画面这个自动缩放的，建议大家还是勾选上的。如果要是原始比例的话呢，它的电脑的一个屏幕呢就是这么大，它可能是一台笔记本。好，然后呢，呈现方式呢还是自动缩放的话呢，它就会将我们这个画面最大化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对话，你看，比如说，我来操作，然后呢，然后它这个就会，呃，在那边呢收到我相当于一个 QQ 聊天工具，然后就可以进行一个远程的一个对话了。然后还包括这个文件呢，就可以将我们电脑上的这个，比如说我将发给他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小工具呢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就相当于一个发送文件，发送到他哪里呢？比如说发送他的地盘，然后我们选择一下这个点发送，这个点接收，然后呢，我们这个软件呢就会自动进行发送，然后发送到他的地盘了，然后他到那边就自动接收了。然后在它桌面上呢，也可以看到这样一个工具。好，然后其他的这边呢还可以就是打开声音，然后如果他电脑上有播放然后视频啊或者什么声音呢，我们这边也都是可以听到的。然后包括这个全屏之后呢，就会把这些所有的这个软件，还有我们电脑桌面上一些东西呢，全部就相当于我们把它变成我们的桌面了，就更方便我们进行操作了。然后这里呢就不全屏了，然后就是这样一款比较简单点的一个软件。另外呢，我们也可以对它进行一个详细的参数，还可以设置一个这个自动设置这个密码，然后我们可以就是说对方不在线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随时访问我们的电脑。就是我们使用安全密码，输入安全密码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给他告诉他一个固定密码，而不是说我们这个临时密码了。临时密码这个固定密码设置成功之后，我们无论是什么时候访问他的计算机呢，都是可以的。比如说我们将它这个列表里呢，这个安全密码呢设置成1234566，然后这个呢1234566，然后点击进比尔金使用这样就完成了。然后一个设置，那么我们下面来测试一下。我们关了这个软件之后呢，我们下面呢
再去远程控制它的时候呢，我们只需要输入这个安全密码就可以。然后我们输入安全密码1234566，我们现在呢就可以随时输入1234566，就可以对它进行一个控制了。然后我们随时可以控制，然后比如说这台电脑是我办公室里的一个电脑，那么就可以很好的进行一个随时的一个远程控制，而不需要临时密码，也不需要它发密码了。以后就可以随时访问这台计算机。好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有关于这款软件，希望给大家讲这么透彻呢，给我的 B 站呢一键3连。好，别忘了关注片尾的微信二维码，谢谢大家观看。